个女孩喜欢上了个男孩，他说某天撞见他是最美好的意外。渐渐他对他产生依赖，他对他印象不赖，后来两人彼此明白，最后他们相爱。突然距离迫使他和他分开，他和他千里开外，他站在地球的另一边看月亮，他躺在巴黎的海滩上晒太阳，同时我跨过大海越过山脉，这也只